场秀，斗来斗去，也能斗去斗我去，以后我不犹豫，命令下了程序。欢迎您收看全民最大党。跆拳，热爱跆拳，没有看到我国在伦敦奥运得到跆拳奖牌就吃不下饭、睡不着觉，甚至活不下去的跆拳痴、跆拳迷，大家好，大家好，泰嘎好，我是主播徐展元，不是郭子乾，欢迎收看《全民最大党》。全民做老板，全民做老板，全民做老板。好的，我们来看一下新闻站。喂，是奥运的赛况吗？杨淑君一定会得金牌的，我会持续为您关心，拜拜。哎哎哎，干嘛？你不觉得他长得很像那个主播吗？主播谁？就那个报新闻那个主播啊。谁啊？就那个盛淳说他脸很大那个主播啊。你是说张雅琴吗？对啊，你不觉得他长得像？喂，爸爸吗？父亲节快乐。啊，什么？奥运吗？好的，待会回你回家帮你看这个杨淑君。我问他一下。好，小姐，你是张雅琴吗？对啊。不好意思，我不是。而且父亲节到了，你们两位为什么不回家陪爸爸看杨淑君呢？对哦，夏小姐，你真的不是张雅琴啊？对啊，我刚刚就说过我不是了，而且你的车要跑掉了。等一下啊！各位观众，我真的不是张雅琴，只是扮成张雅琴是我的兴趣。我要回家看奥运了，杨淑君加油，杨淑君加油。好的。我相信所有的观众朋友刚刚在七点半以及七点四十五分的时候都已经看到我国跆拳道女子选手杨淑君以及男子选手魏晨阳分别击败对手，双双晋级，掌声鼓励。好棒好棒。那我们今天就要讨论了中华奥运，我们最后夺牌希望是不是就放在跆拳道身上。今天登场父亲节，如果在家里陪老爸挺杨淑君，你说好不好？啊，我相信呢，这次伦敦奥运呢，我选手除了举重得到银牌的这位选手之外呢，好像已经没有什么奖牌。所以说，我们今天父亲节一路挺进，希望十一点半的时候，杨淑君能够再挺进八强，魏晨阳也挺进八强，最后凌晨五点十五分再举行金牌战。谢谢大家的支持。好，那我们赶快来。这个可以说是提前回国了啊！是我们的奥运桌球国手庄智渊。大家好，我就是这次跟铜牌擦肩而过的奥运国手庄智渊。你主持人，请不要说提前回国，好像是说我是因为我是第四名。你提前回国要准备婚礼啊？对对对，我在十月份要结婚，那我还是有一个在高雄设一个桌球训练中心，因为贷款。的压力也蛮重的，我希望政府呢可以正视这个桌球的运动。我觉得桌球反手抽球真的是可以让我们国人在奥运上拿到奖牌的一个项目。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有前辈的提醒，我相信后辈一定会更努力的参加比赛。接下来要介绍的，可以说他一身戎马，而且呢教导出来一个非常正直的好龙兵，就是我们前行的院长郝贝贝。全国的三军弟兄们以及农民弟兄们，大家晚安。我就是前行政院长兼参谋总长郝柏村。今天就是我们爸爸父亲节，昨天我儿子已经来跟我贺过节了，今天我来再向全国的爸爸再次贺节。我想今天你们的儿女都有陪你们吃了一餐饭，送你们礼物，如果还是送刮胡刀的话，可能这个儿女就不是太怎么重视你。如果是送领带的话，那还可以，那就表示他赚的不多，所以要体谅儿女，你就收下就算了，好不好？如果是送你一栋房子的话，那真的是好儿子。好，我们就先讲到这里，等一下我们再好好聊一聊。
好的，谢谢好妹妹。能送爸爸房子的，我看10000万人只有10个人。好，那我们接下来介绍是购物专家施荣。大家好，购物有礼，商品无罪，我是购物专家施荣，很高兴又来这个节目啊。然后今天是一开始呢，我们先恭喜杨淑君啊，恭喜杨淑君这个女中豪杰，她打进预赛，好开心，好开心。什么？对不起，导播，你说什么？你说他没有说话。副控室，副控室有一本杨淑君的写真集，不是，那是袁爱妃。啊，对，好，不好意思啊，那个两个人长得很像，有点搞错了啊。那今天我们要卖什么东西呢？是跟父亲节有关系的哦。我要卖的就是这个机器人，来，先让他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机器人。啊，这机器人音效还蛮多的，待会再跟大家聊这个机器人到底有什么样的功用。不要看它外表长得不怎么样，但它是很实用的哦，待会介绍给大家。好的，接下来介绍是网络爆红的影片，主角是我们的淡定哥还有机动妹。大家好，我是已经不红的淡定哥，他是已经不红的激动妹。不红的只有你耶，我很红好不好？我跟你说，我红到爆！爆！不是这个爆，走开！你是我是艺人，离开这个沙发，走开！你还真的走就回来？你一个人还是会怕哈？关你什么事？大家都看到了。她就是我的女朋友，虽然她一直不承认，她也已经过气了，但是我们还是持续在吵架当中，甚至打架。打架？打我？打？只有吵架，希望吵一吵能够继续再红起来。谢谢大家。好的，谢谢。我们今天要讨论是中华奥运最后夺牌，希望就放在跆拳道身上。那么今天登场父亲节，在家里陪爸爸挺杨淑君，你说好不好？我想不止挺杨淑君，我们要挺所有参加奥运的台湾的选手，因为有他们的努力，才让台湾在世界发光。虽然我们现在得到的奖牌数只得到世界第55名，如果今天得到3金的话，我们就可以进军排名到第18名，有可能，我们要加油。所以说今天父亲节，如果在家里一直看跆拳道比赛，是不是也是一个很好的父亲节礼物啊？我们希望我们中华队的选手都能够夺牌。我们来问一下庄智渊选手，你对我们跆拳道有没有希望？大，我觉得当然是希望很大。就像我们当初出去的时候，我们射箭也很有希望，我们的桌球也很有希望啊。但是因为每一个奥运国手都承受了2300万人的期待跟压力，所以呢，有的时候会有一点失常。还有一点就是他们发球跟国际上的发球有点不一样。但是今天呢，啊，很高兴呢，啊，杨淑君跟那个。他都有晋级到里面哦，我也替他们高兴。你好像只会回球，你不会杀球。我待会要表示一下哈，因为今天是父亲节，我相信很多的朋友都有收到父亲节的礼物，哎，儿子都尽了很大的孝道。但是我觉得，所有的球类里面，只有桌球可以用桌球的招式来说父亲节要送什么样的东西哦。啊，比方说我们今天是父亲节，我们就用个正面发球来送给父亲。哦，因为我们要正面跟父亲来个拥抱哦。那是球打到爸爸的脸，不是？我就正面发球，用这种方式来形容说我们对父亲的重视。另外一个呢，我们要用一个反手抽球，反手抽球。哦，因为我们这是要反过来，就是，这个姿势一看就打得不怎么样。而且发了3次球，3个定点都不一样。因为这拍子不是对。你确定你是中华代表队还是道中桌球社的？没有，还是黄国伦假扮的。没有没有。今天应该会输给沈玉琳吧？没，沈玉琳他那个软胶没有撕下来了。另外呢，就是反手，就是反过来要让儿子来孝顺父母，让父亲呢能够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父亲节。那第三个呢，叫做切球。这个球切的还可以。切球切的不错。哦，就是啊，今天父亲节一定要稍显软弱无力，在家里要切一下蛋糕哈，让父亲感觉一下那种蛋糕的。用球拍切啊。第三个很重要，就是要杀球。哦，就是任何的东西，老爸爸如果需要的话，要很杀的就买给爸爸。我相信父亲呢，在这样子的日子里面过父亲节，应该会非常。那抽球呢？抽球。
就抽抽球要从下面，要从桌子底下。不是抽球，我知道，先放到一个桶子里，然后抽出来。那是抽签啊！哦，对不起，对不起，抽签那个抽奖都用那一种，这样子抽出来。哦，抽出时间，多陪陪爸爸，谢谢。哦，讲得好，真的要抽时间多陪爸爸，爸爸要多陪小孩子，要不然爸爸在小朋友心目中只有69分，要加油了，爸爸！进广告。